请我吃冰糕，我请你喝酒。啊，那你得问清问我，吃冰糕我才做大事。来，快拿。走，我今天就冲着这冰糕，我领你喝酒。走走走，来，一只冰糕，带了一个喝酒的。现在可以吃饭吗？可以啊。好，可以吃饭我就放心了。这羊肉多少钱呀？羊肉78一斤。就是现切，然后哎还挺好哈。那么你们这个地方来不来了加工呀？来了加工啊。也来了加工，带着海鲜过来加工。就是反正就是现穿现烤的是吧？对。老三，来快来。肉串自助，想吃什么以后拿盘子的呢？我操，你一面说够了，一面那个手就没停会儿。哦，这些小菜儿，四旋哈。你看这个地方热气腾腾的，这个炉子得有十几米吧。我跟你说啊，老三，我今天这个面子哈，你这个冰糕，我觉得这个面子可以吧？啊，可以可以可以啊，可以。你看还有大虾，这个地方你得早来。我跟你说，我看这个架势吧，可是你来晚一会儿的话吧。咱不知道这个座怎么样啊，我们来了可能现在有个三四桌了，但是我是这是六点人，你知道吧。他说烤肉你估计后面就得排队了。这一天这个地方能卖个多少桶酒呀？卖上个十一桶吧。十一桶酒，厉害厉害厉害。三家倒啤酒不要卑鄙下流啊，品道行了。品道有多少沫你叫他怒放。上帝发明啤酒不是为了让你憋着他了，你得憋着他。敬往事，敬明天。这个野摊的水平嘛，主要是你首先第一，你得看它是不是个露天摊，然后就是看它的烤肉水平，烤肉水平才能往往决定了一个烤肉摊的最后的生命力、活力、客源。咸羊肉，不用太多的余盐，胡乱撒上点盐，撒上点小孜然，那个味儿、那个情绪啊，唰起来了。我跟你说，所有的烤肉摊我不可能不拍它的炉子。你说你烤的再好，你那个炉子正光瓦亮的特别干净，我觉得没有什么说服力啊。我不是说人家不讲卫生啊，你就看他那个烤肉炉子包了浆了。我刚才问了一嘴，我说你这烤肉炉子给你买了几套房了？真这么事？喝点儿，给一会儿。我们是吧，连吃饭带喝酒在一块儿的，你以为我们是单纯的喝酒吗？不是的，这个大馄饨包的，我感觉这个馄饨有点太大了。原谅他们是北派馄饨，做的又大又结实，猪肉大葱馅的。那个现在青岛的这个野馄饨界吧，一般都是奔着那个安徽安庆那边的馄饨套路来的啊，那种小肉馅儿啦，调味的。但是这个永起的这个馄饨，跟他们是决然不同的，它是那种大葱猪肉馅的。吃错了呀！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吃自己吃的不满头大汗了，白费，你知道吧？你看那种人、吃自己吃了一点不出汗了，说明那行。真的，这我以前一个老大哥说的，说你看着啊，这是这种自己吃自己吧，满头出大汗了吧，白费白忙，知道吧？哎，你这边还有炒菜吗？这边还有炒菜吗？哦，可以炒菜呀。哦，油菜谱我看一下啊，还可以来料加工。哦，我以为你啊，我光知道你来料加工有烤肉，我根本就不知道你这有炒菜。嗯，行，下回吧，今天吃不了了。以前才上啤酒屋都是问，哎，这个啤酒屋酒怎么样？对。现在根本就没有问，就是问这个啤酒屋啊做了什么东西好吃啊，问菜怎么样。时代进步了，真的，现在这个情况就是谁家做的菜好吃，谁家的生意就火爆，知道吧？酒都是一样的，这个酒都是一样，酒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四厂的啤酒是吧？四厂大罐，四厂大罐，再配盒子卖上点精酿，卖点白酒什么的，反正是，就怎么样。